小丽今年过年期间生了一个宝宝，刚刚升级为宝妈，有很多不适应的地方，不知道该如何做才能更好的照顾宝宝，只知道不让宝宝哭闹，只要宝宝一哭，她就赶紧抱过来喂奶。后来，小丽的妈妈告诉她，这样做是不科学的，对宝宝不好。小丽真是一头雾水，于是带着小丽的疑问，我们去咨询了著名新生儿专家郭丽霞教授，下面就为大家详细介绍一下这个问题。郭教授说，很多宝妈在照顾宝宝的时候都会有一个误区，认为应该让自己的孩子多吃，这样才可以让他更好更快的成长，所以只要宝宝一哭，宝妈就会立刻抱起孩子来喂奶。但是实际上呢，我们应该知道，宝宝在零到六个月的时候是不会表达自己的感受的，很多时候他哭闹并不是因为饿了，也会有很多其他的原因，如冷了或者热了，睡眠不好等。同样的，如果过度的喂养宝宝，也会给宝宝带来一些不好的影响。正如郭教授所说，过度的给孩子喂食会增加孩子消化器官的工作，为了去消化更多的食物，宝宝体内流现的血液和氧气就会从他们的头部转移到了消化器官，这样下去会使孩子脑供血不足，对孩子大脑造成一定的危害。那么宝妈们应该如何区分孩子哭闹到底是不是饿了呢？郭教授告诉我们，如果发现孩子哭起来的时候哭声很亮，同时哭的时候他的头会来回的转动，嘴巴一旦碰到东西就会有吮吸的动作的时候，基本上就可以判断孩子是饿了，这个时候家长就可以及时给孩子喂奶了。如果发现孩子哭得满脸通红，头上和身上都湿乎乎的，那就说明他感觉到热了，要及时给孩子散热，让孩子感觉舒服，那他就会停止哭闹了。郭教授还告诉我们，宝妈一定要及时的关注一下宝宝的体重，因为随着宝宝的长大，他的胃容量也会增加，这时候喂养宝宝的次数以及喂养量也会有所增加。一般情况下，如果喂过孩子后发现孩子可以自己安静的睡到三个小时以上，直到需要下次喂奶的时候才哭闹，那就说明孩子上次吃饱了，那么宝妈再次喂养的时候就可以参考上次的量来喂孩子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